各位同仁大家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是李冠新。我想我今天标题写的很简单，四个字叫做台股很强。那事实上呢，后面有一大段跟字没写出来，叫什么？但是你不见得赚得到。投资朋友，今天一大早啊，最大的消息哦，不是我们买了什么股票或我们怎么样什么股票，是市场的假空头。我之前跟大家讲过嘛，什么叫假空头？最高点叫你买负顶，最低点叫你放空负顶，对不对？最高点叫你买创维，最低点叫你放空创维，最高点叫你做多点续，最低点叫你做空点续的人，那叫假空头嘛？根本就是在为了收会员的收会员的假空头。他居然说他准备要翻多了，为什么？投资朋友，过去的一个礼拜又多一点点以来，投资朋友你可以看到，因为大盘啊完全如他的，完全跟他预期，对不对？完全相反。什么叫预期相反呢？投资朋友，你看，这一个礼拜以来，几乎天天都在涨，对不对？几乎天天都在涨，只有涨多跟涨少的差别。那如果你在上周放空的人，除非你空的是什么？是面板股，面板股昨天破底，对不对？但是他们空的好死不死，不是面板股。投资朋友，我也讲过了嘛，空到什么？点续，对不对？空到什么？负顶。投资朋友，高档叫你做多，低档叫你做空，对不对？空到了很多地板价的股票，有标题写的嘛？台股很强，但你不见得赚得到啊，因为你根本搞不清楚状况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说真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方案月底前结束，有兴趣的赶快，没兴趣的，我的节目你也不用看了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我也跟大家讲，这个是应会员应投资朋友的要求，我们没有另外的官方账号。昨天出现一件事情，非常的有意思，我们来把这件事情讲一下。对，昨天出现一件事情，投资朋友，什么事情呢？对，昨天在这个社团啊，我朋友丢给我看的，这社团叫做花花当冲分享社，就是一个专门在分享当冲的地方。他们没有什么错哦，错的是什么？有一个人在里面发表什么澄清的文章，叫周姓版主。他说不是他们这个社团的哦，不是这个社团的，对不对？你看我还以为是花花当冲分享社社团，但是这个版主啊，他也是在带人做当冲的，合不合法我们不管。但是呢，他出来声明是什么？他说自己是渣男呐、啊，他说自己是渣男，对不对？第一个，这是他自己写的哦，坦诚渣男行径。仅因想满足个人情感啊需求欲望需求，与接触的女生朋友过程当中，永远声称自己单身，点点点点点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我们节目不用帮他介绍，对不对？第三，承担所有责任；第四，退出所有股群经营，对不对？第五，诚挚的这个歉意。当然，马上就有人把这位 KC 当冲俱乐部，对不对？肉收出来了，投资朋友，这看起来有点像谁？像那个杨。有一个看起来蛮帅的男明星啊，我一直忘叫什么名字了，叫杨什么的，演过一把青的哦，还蛮像的，对不对？难怪啊，可以当渣男。你看，投资朋友，真的用点头脑啊。当冲还分空方，什么 KC 一次空方，会不会有女性的投资朋友被他骗了财又骗了色呢？这我不知道，我不认识他，对不对？他叫 KC， 有人跟我开玩笑 KC， 李冠新也是 K。KUNCHIN 不是我啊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那么帅啊，不过这么帅也是因为有修图啦，好不好？也是有修图可能就吸引人家嘛。所以在今天连线的时候，刚好思翰问我 ABF 短线怎么做，我也跟大家讲，我说真的，我很不希望大家做短线 ABF， 我非常非常非常看好几年前的星星，对不对？从去年开始的南电，对不对？在更久之前，锦硕做好几次，今年也有跟大家讲100元的锦硕。投资朋友，我相信所有人的 ABF 里面，我会员赚最多。就连100元的锦硕都一倍了，今天200多块啊，对不对？收盘涨了很少，涨3%多，但是人家也是涨啊，更不必讲8046南电。投资朋友，170、180到现在早就超过一倍了，我都告诉你长线操作。我今天开玩笑说啊，大家都喜欢当冲，尤其是怎么样？
无本当冲，网络一输一勾一什么一搜寻一大堆，结果还有人被冲到骗财骗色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会跟同学讲，我个人很不建议。当然，为什么今天他问这当冲问题？因为今天开始当冲新制来了，当冲新制啊，有17档股票恐怕被列入注意股的黑名单。可是很多人都搞不清楚状况，并不是列入注意股就会死，不是啊？注意股要进入处置股，要怎么样？要怎么样？要出现股价的涨跌幅过大才变处置股，所以其实影响性没有那么大，并不是完全没有影响，还是有影响，但影响性没有那么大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这边有写到嘛，证交所有说明嘛，当冲过比过高会列入注意股票，不会直接列入处置股，对不对？被紧闭处置12天的前提是连续三个营业日啊，连续三个营业日齁。然后近六个交易日累计涨跌超过32%，或连续五个营业日因近六个交易日累计涨跌25%等条件列入处置股，才会被怎么样列入注意股，才是进入紧对吧？才会然后被列入什么？会去列入所谓的一个处置股，不是说对，不是说直接列入处置股，不是啊，不是直接列入处置股，好不好？不是，对不对？哦，三个营业日或连续五个营业日列入注意股，投资总不是直接列入处置股，所以。或许呢，你看到有些条件不没有那么容易符合，所以你看到嘛，上述17档都没有出现股价涨幅过大、涨跌幅过大，所以根本都不符合。可是今天大家吓得要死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说真的不重要，不重要。每天为了这些冲来冲去有什么意思？我请问你，我说不知道啊，刚刚在穷追，对不对？你看中间那个叫做建新国际，投资朋友，其实我不懂建新国际做什么的。但是有人跟你讲哦，来来来，这边我写，这边写。我说朋友，我昨天特别提醒你哦，我的偶像蔡总的最新文章，他特别告诉你，看清楚，8月25日，今天8月28嘛，他特别告诉你，对不对？要看好散装哦，投资朋友。中行，他写的吧？我没有说什么哦。对不对？中行，建新国际，对不对？他另外写了两档，没有跌那么多了，5608的四维行跟2617的什么台行啊，对不对？没有跌那么多。我有提醒你哦，我有告诉你哦，你自己都不看的哦，投资朋友，我有告诉你哦，对不对？我说请要注意一下，他开始看好散装了哦。一个月之前他在干嘛？他告诉你要什么？要买板卡，要买面板，不是吗？一个月之前他告诉你要买板卡，买面板，结果呢？这个月下来，投资朋友，你买板卡、买面板的全部都死了，对不对？神人神操作，所以我告诉你，台股很强，你不见得赚得到钱啊，好不好？哦，我们不要讲别人，讲没意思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讲我们自己比较实在一点，好不好？今天新闻 ，IDC 去下修全球 PC 出货。我想，不管是缺料什么药什么药什么药，投资朋友，你看一下你们家的联阳，看一下你们家的翼龙电。我说真的，翼龙电上半年赚8块多，为什么跌成这样子？因为 PC 下半年不好嘛。那有什么办法？我请问，那你要怎么办法啦？投资朋友，台股很强没有错啊，可是你赚到钱了吗？我请问你，这是3014的联阳啊，对不对？这是3014的联阳哎，不是别档股票啊，投资朋友，这是2458的翼龙电，不是别档股票，都没有糊弄你们，对不对？先前大家记不记得这个低点的时候，应该是个低点吧？不是有人停损了一半的长荣去换什么？对不对？去换联阳吗？结果呢？长荣上去了，联阳下来了，这我不知道了哈，反正听听就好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我讲的嘛，台股很强，但是你不见得赚得到钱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给你看联阳跟翼龙电，没有说，哎，老师 ，maybe 好低哦，但是你都没去注意到真实的状况如何嘛，投资朋友。那我跟大家讲，现在只有一个产业敢跟你说，我看到明年，看到后年，还有人更嚣张说他看到2026年，
叫什么 ABF 啊，投资朋友车牌，对不对？今天朋友传给我看，他说我今天朋友盘前丢了一张照片给我看，我说啊，丢个干嘛？今天涨 ABF， 为什么今天涨 ABF？ 光是这个礼拜以来，就已经有两家的外资承先启后的去调升啊，南亚电路板的这个目标价。当然，今天的最新是这一个，对不对 ？CT 就是这个花旗，他把南电目标价从470元调到505元，对不对？他告诉你怎么样？现在哇！顺丰啊什么的，对不对？哦，一大堆啊，现在很紧啊，非常紧啊，紧才好嘛，对不对 ？Tightness， 对不对？紧才好啊，产能很紧，紧才好啊，对不对？谁喜欢松的？我请问你，产能松的是什么？面板嘛，松了就松了嘛。投资朋友，这个礼拜以来，大家记不记得这个是几天前？8月24日，这我也跟你讲过啊 ，NYPCB 多少？635啊，那在更早之前，我是不是跟大家讲美银美林，对不对？美银美林，对 ，UG 啊 ，upgrade Unimicro 新星，对不对？还有怎么样？持续看好的，对不对？持续看好是什么？看好南电嘛，同志们，南电他看多少？我发，我说大家要发财了。在这一篇文章出来的时候，这一篇是8月16日。那个时候最高的目标价是588，因为那个时候我没有记错的话，高盛给南电是555，对不对？588一出来之后，高盛就告诉你，哎，我一定要比你还高，对不对 ？James Wang 哦，不是 James Pound， 对不对？不是詹姆斯庞德，他跟你哎，我就要比你还高，对不对？现在也只有啊 ，ABF 还在高来高去，那你看到了。他们有没有看错？当然没有嘛，这是当时美银美林的 NYPCB 588，Unimicron 186，对不对？原本他 Unimicron 看112而已，原本他的 NYPCB 看480而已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我一直跟你讲过的，新星、南电、锦硕，我还特别框给你看，我怕你看错，因为台积供电一大堆啊，我把它框下来给你看，我怕你看错嘛，对不对？我怕你看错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讲你话唔对嘛，对不对？这些东西我说真的，怕你看错嘛。再来这个，昨天是秀给你看过了。我们昨天买台达电，为什么？我看好的是后面的微电网商机啊。其实台达电我们从去年就开始买了，最早之前买到100、130、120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今天要告诉你是什么？其实我昨天去买了什么？你有看到吗？我说昨天没有人不成交的，叫什么大成钢，收盘49元，对不对？没有人不成交的，49元的买单，剩下16张还是15张没成交而已。你有看到吗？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1:05，我跟大家讲，台积电这一次涨价不是需求拉升的，不是，是成本拉升的，因为有一家公司叫做环球晶，秀兰啊，甲讲，我卖起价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秀兰哪个公我被 key 给？为什么？我原物料都涨价了，我当然跟你涨价嘛。那能怎么办？台积电只好摸摸鼻子嘛。那怎么办？当他发现到外资认为说台积电如果他的毛利率低于50%，外资可能会下修他的这个哦目标价哦。台积电怎么办？我知道找人来开刀。哎、欸，那个联发科，哎、欸，那个谁，那个。那个神盾，来亏得，来亏得，接人十趴，接人20趴，对不对？那我告诉大家，这叫成本拉升的，这叫成本拉升，成本垫高的嘛。那代表什么？代表通膨来了。投资朋友，通膨很简单，你买钢铁股，你买原物料股，对不对？那我们选择的是我的最爱大成钢。对，我的最爱大成钢，不用变来变去。不是前几个礼拜跟你说覆顶要到天上去，上个礼拜翻脸去放空覆顶，不是这样的做法，不是啊，对不对？我在看很多股票，为什么说哎，看我节目就会做股票，我就 OK 啊，因为我告诉你的是一个中长线的题材，眼光放远嘛，还不止大成钢，我也跟大家讲，其实中钢也是，我今天我在连线有跟大家提，中钢下个礼拜除息，
没有错吧？熬了一百嘛，对不对？八月三十一日，可不可以参加除息？可以啦，好不好？这风险那么低，我请问大家，外资不是看富邦每两千多块吗？都有人敢买了，哎，配息多少？富邦每配息多少？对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两块一块不知道。哦，配十块现金。我请问你，1700多块的股票配十块钱，你都敢买了？你在怕什么？对不对？你在怕什么？没什么好怕的啦，我跟你讲，懂不懂？这刚讲过就不讲了，好不好？压下来给你看，投资朋友，中行压给你看，建新国际压给你看。你以为真的每一个人都有长线的 view 吗？没有的啦，我告诉你，真的没有。一个月之前在讲什么？讲板卡，对不对？要注意板卡跟面板啊，那根本不是黑马，那是白马，好不好？我跟大家讲嘛，那是白马啊，那是白马啊，对不对？那是白马，白马也是马，不是白马非马，欸，白马是马，白马不是非马，好不好？投资朋友，我都没有讲什么，我都没有讲什么。我们之前在技嘉赚了大钱，我都没有讲什么，那是你家的事情哦，对不对？很多人真的只会看本益比，我告诉你，他们一定是市场的输家。其实本益比是用来比较的，但是不是跨产业别来比啊，对不对？同产业别在比，不是跨产业别。可是同产业里面，龙头股的本益比又会比其他股的本益比还要高，它这个很显然是跨产业比嘛，对不对？哎呦，那个面板好，哎呦，那个板卡好。我当时怎么跟你讲？我说我看好他不看好的第三代半导体，我讲很久啦，对不对？我说120块的汉磊我不会买，但拉回来我会买嘛。我当时在等多少钱？在等80元。投资朋友有没有到？没有到，对不对？没有到。我，哦，这是金鸿，不好意思，没有到81.3，差1.3我赢了。没到啦，不好意思啦，没到啦，对不对？没有到。但是那才是一个中长线的题材，不是只有看到眼前的题材，不是只愿意做当冲。所以我一直跟投资朋友讲，分析师连线真的不要看，包括我在内，对不对？我们总是会被不能说被迫，被引导到要去讲强势股。而强势股呢，对不对？强势股今天很强，明天不见得会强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在连线的时候讲一些中长线方向，公安，对不对？讲的又臭又长，大家又不想看又转台，我们是被逼的，你知道吗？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最后一点时间，这个给大家看过吧，没有错吧？电子纸的站牌，电子纸的站牌，那讲什么？投资朋友，啊，不就这些吗？啊，不就这些吗？对不对？不就这些吗？不管是什么，全市场都知道啊。有低档，我一定叫会员买，新会员买元泰嘛，因为旧会员买到40块都有了，简单啊，对不对？这不就是一个未来的生活方向吗？我请问你，你之前看到的车站牌，可能是 LED 灯 ，LED 灯弄的，在那边跑马，对，那现在呢？最新的站牌长这样子，这是衡阳路上的，对不对？最新的站牌长这个样子，这是电子纸，你不觉得可以看起来又省电又不刺眼？我也讲过了，对不对？甚至可以做到四色电子纸、彩色电子纸都做出来了，那你还能不看好元泰吗？我认为当然不能嘛，对不对？当然不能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当然不能，对不对？这些公司都跟你讲过，我也希望你，我们的方向，对不对？我不敢讲绝对正确，但是都是一个长线的波段方向。从 ABF 载板，对不对？电子纸、车用电子，你都知道啦，对不对？再来还有什么？投资朋友，我先跟大家讲，因为我今天盘中12点到1点，我去录非凡的股市周报，不然我今天本来就要带会员买一档股票，所以没关系，下礼拜再说。那所以我这个时候我学聪明了。我不给你看 K 线，到时候我没买你又被骂。
我说最近这几天新进会员，我看了都觉得很不好意思。有三个有宜利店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人不是我杀的啊，我没有叫你买宜利店，他们就很厉害，盖牌猜到宜利店那就搞。当然有些人可能不是，可能是看这个有线电视台在那边喊股票买的，我不知道。对，我不知道，投资朋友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但是我当时一盖牌，隔天两根涨停板，我们会员一张都没有买，对不对？那有会员是什么？有投资朋友是什么？预创，我们也一张都没有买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次我不要害你，我跟他讲，我不要害你，我没有害你的意思。外资目标200，目前股价100，潜在上涨空间是100%。我今天举了一个例子跟你讲，什么叫潜在上涨空间？投资朋友，你来看这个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个我圈起来那里嘛。哦 ，expect total return， 西体写 NYPCB 啊，他认为未来很可能怎么样，可以让你赚34%。类似这样的意思啦，投资朋友，还有包括这个也是一样，你看到这是这个大摩写那个，对，这大摩，大摩写什么？大摩写这个，写这个半导体，他你看他写，他写 BOE， 哦，京东，这京东方哎，这是半导体面板啊，未来潜在有26%涨幅，对不对 ？UMC 有6%涨幅，对不对 ？LGD 有27%涨幅，等等等等，就是这个东西哦，叫什么？他这里叫做 upside。刚那个叫什么 expect 怎么这个 total return， 这叫 upside， 差不多啦，这个意思就是潜在上涨空间。我今天锁定这档股票，外资目标200，目前股价100，对不对？所以潜在上涨空间也是100%，投资朋友100%，距离这么远，而且这一档股票的产业本益比啊，平均本益比是80倍以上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一个新常态 ，new normal， 对不对？但是你要知道，这种新常态的东西就怎样？等到它真的开始大赚特赚的时候，你就该出场了。就跟你操作面板一样嘛，面板买在赔钱时，对不对？卖在怎么样？开始大赚特赚的时候。可是很可惜的是，很多人不是这么做啊，对不对？我看到这个联合新闻网吧。有人死抱活抱有达110张，他说啊，他之前死抱活抱大同被他赚钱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告诉你，这种比较是错的，这种比较保证是错的。大同我也看好啊，对不对？这种比较保证是错的。你把大同拿来跟什么？来跟有达比？有人会觉得哎，真的不开心。有达现在剩多少？剩18块，大同已经快要30了。但是大同才有发展潜力嘛？我也跟大家讲，投资朋友。这家公司叫硕和，他也说他有做电动公车，他投资一家公司叫创意，不是3443啊，不是这个，他不是投资这家公司，不是哦，他投资一家公司叫创意，公司叫电动巴士了，电动巴士啊，投资不？硕和股价182元，大同会做电动巴士的马达。股价多少？29.4。大同的子公司叫做2331的精英会做车联网，股价多少？23.1。投资朋友，有时候好好想一想啊，我是没有叫你去买，我是没有叫我会员去买大同买精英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大家讲嘛，这些跟车电有关的股票，很少找到现在还有20几块的车电股票啦。等到有一天你想通了，他都跑到哪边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同样的，我是拿这个来举例，这家公司我准备进场的公司，等到你想通的时候，我相信是150。目前潜在上涨空间大概是100%，对不对？我们不用贪心，50%就走，不用像南电一样，不用像景硕一样动不动就100%，不用像强茂一样动不动就100%，不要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有人开玩笑叫一言不合就涨停板，好不好？下周准备进场这一档。所以我希望各位投资朋友，你要把握机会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抢救航海王、抢救面板王的大作战，西中你不赚钱的晦气，加上什么救苦救难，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跟我们操作，祝大家操作顺利。
听清楚吗？可以齁。